忘记，也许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去草上看落叶，喝着露水泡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放得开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恐龙化石上。哎，啊！呸！这真难吃。哎，迷路了，这可难不倒我。哎，这是，该不会是什么吃的吧？这是，救命啊！有怪物，有怪物啊！哎呦，有怪物啊！暖暖冬日，空气清凉，多么宁静的一天呐！宁静的一天，本王想作诗一首，作诗一首，作诗一首。嗯，吉吉国王呢？毛毛，还不快从本王身上下去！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！是谁挖的坑啊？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快把本王弄出来！好嘛，快把本王周围的土挖走！明白。别离本王这么近，就在那儿挖吧。毛毛，毛毛，你想把本王埋起来吗？怪物啊！呀，有怪物啊！吉吉国王，这只是一个骨头。骨头？嗯。吉吉国王，你看，哎，还真是个骨头。你说的怪物骨头在哪儿呢？之前明明就在地下面，怎么就没了呢？一定是有人把它挖走了，一定是。哎，这里有被拖动的痕迹，哎，顺着这痕迹，肯定能找得到。这么新奇的玩意儿，我要好好收藏。真的有怪物骨头吗，萝卜头？千真万确，是我先发现的，不知道被谁挖走了。沿着痕迹，一定能找得到。痕迹？糟了，我们的行踪被发现了。他们肯定是想和我们抢这宝贝，快把它藏起来。就在这附近。萝卜头。你确定你没有眼花吗？现在是又困又饿呀。当然没有了。可是俺在林子里住了这么久，从来没见过啥怪物啊。你们要相信我。吉吉国王驾到。你们是来给本王请安的吧？哟，吉吉。俺们是在和萝卜头叫。哎呀，没了，哎，没了，没了，没了，线索都被你们破坏了。线索？嗯，什么线索呀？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们肯定是故意的，是不是你们把怪物的骨头藏起来了？走开，一定是你。快放开本王，交出来就放开本王。去，肯定是你们藏起来的，还故意的把痕迹扫掉。本王有必要藏你的东西吗？本王可是国王，这整座山都是本王的。吉吉国王的，就是你。本王没有，萝卜头，没有，你肯定是眼花了。好困呀。俺们先回去睡觉了啊。熊大熊二别走啊，你们要相信我。熊大熊二。哎。
大家都不相信我。哼，就算只有我一个人，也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查清楚。不过就我一个人的话，太好了，四下没人，开工。光头强，地鼠。啊，熊大熊二，哎呀，糟了，他要给熊大熊二报信。站住，你跑，抓到你了。跑掉了，哎呀，怎么办呀？熊大熊二肯定不会放过我的。好地鼠，求求你别告诉熊大熊二他们，求求你了。好地鼠，别告诉熊大熊二好不好吗？光头强可以帮我的忙。哎呀，这个怎么办呢？要不给他两筐大萝卜？大萝卜就算了。呀，地鼠，但是你得帮我个忙。帮忙？哎，我们干嘛偷偷摸摸的？难道你是要我来帮你偷东西？嘘，不是偷，是拿回来。哎，快藏起来。哦，毛毛，动作快点。是，吉吉国王。你果然是他们挖走的。这是恐龙化石。恐龙化石？你怎么知道这里有恐龙化石的？我当然知道，因为那是我发现的，但是却被吉吉藏起来了。熊大熊二又不相信我。哎，狗熊岭居然有恐龙化石，如果把这个发现公诸于世，我就出名了，没准还能得到奖赏。太好了太好了。你在干什么？蓝，我这就帮你想办法要回来。你真的愿意帮我？当然，强哥我身为正义的化身，路见不平怎么能不出手相助。光头强，没想到你这么够义气。下次你再砍树，我一定会让熊大熊二对你温柔一点的。我现在有个计划。上。成了，偷本王的东西！呸！哼，不可饶恕！什么你的东西？这是我先发现的！哼，森林里的东西都是吉吉国王的！糟糕，被发现了！别啰嗦了，抓住他！别跑！站住！抓住！抓住！快发动！快发动呀！这下看你往哪儿跑！你开慢点，开慢点啊！我晕车，晕车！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呀？熊二，熊二，快醒醒啊！救命！啥事儿呀？快看，来！春天到了呀！好晕啊！我好晕啊！快快停下来！停下来！那是个啥？你来救救我呀！咱们快去救他！哎呀！哎呀！救命啊！快停下来！打到恐龙化石了，强哥我要飞黄腾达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停下来！停下来！熊大，熊大，熊大，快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前面没路了！兄弟！熊二，快去前面顶住！哦，熊大熊二，加油啊！这边就是悬崖了，快让我停下来，快让我停下来！
终于挺下来了。哎呀，光头强，光头强，光头强的车咋在这儿？光头强，你没事吧？光头强，你这是在干啥呀？我可没干什么坏事啊。光头强刚刚在帮我呢。这怪物是咋回事？这是恐龙的化石，恐龙知道吗？1亿多年前的生物，他们的骨头埋在地下，然后变成石头，很珍贵的。我发现了这个化石，但是吉吉想占为己有，而你们又不相信我，所以我才找光头强帮忙啊。俺们刚才错怪你了哈。对不起，萝卜头，俺们不该不信你。等一下，如果是恐龙的化石，那不应该只有头啊。它的身体呢？急急忙忙就是从这里把化石挖走的。俺觉得咱们应该继续挖下去。这么冷的天，土都被冻住了。怕啥？俺的可是熊掌。嘿嘿，咱们也去挖吧。对对对，就是那里。还有那，使劲挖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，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，我们不。